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客栈客家客。今天要跟大家聊聊客家音乐。说到客家音乐，就一定要提客家山歌这种传统民俗音乐啊。什么传统民俗？听到这些 keyword， 大概有些人马上想到蚌壳精跟老杯少的想转台啦。雷德莫急莫慌啊！咱们客家山歌可能会直接突破你的想象力，变成你的超能力。他们可说是前卫中的前卫再前卫啊！就像现在的流行音乐几乎都是情歌一样，山歌作为民间的一种通俗艺术，内容大多也是男女间的你侬我侬、小情情、小爱爱。一首客家山歌里可说是美亚满天飞，一下左边一个阿梅，一下右边一个散梅，时不时还来个老梅，而且调情的方式也都是直球对决，说打就打，说干就干，哪怕他流血流汗，简直是英雄好汉，没在跟你怕的。例如著名的客家山歌《是拔摸》，就是描述阿国阿梅从头摸到脚，摸到让人脸红心跳，好害羞啊！这么前卫的内容，想必是大大颠覆一般人对传统的想象。哇，童年崩坏啦！等，各位客官也是别激动，当然也不是所有人都可以这么直接表达自己的情欲，有时候还是会利用一些隐喻或是双关来说出自己的心情。但不管怎么说，情情爱爱的部分在客家山歌里依然是占有非常重要的地位。不过到底为什么山歌要叫做山歌，又为什么山歌都在讲情情爱爱呢？虽然山歌不一定就真的是在山林间唱的，但由于以前的客家人多半居住在山区，而这些歌曲大多是在户外、野外、山林间咏唱，所以叫做山歌也是很合理的。另外，客家人比较没有传统汉人那种男主外女主内的习惯，女孩子也大多会出外工作，呆当超模累到汗水边。就这样，工作场合成了阿国阿梅自然认识的联谊新乐园啦。有了男男女女共同工作的场合以后，一个不小心看对眼，放个电煞到个几下，想要找方法倾诉自己内心的小鹿蹦蹦跳，也是非常合理的。古早时期也没有像现在一样五花八门的娱乐活动，只好直接天然的雄厚的唱歌哼哼跳，来个正常的能量释放。也因此各种山林间独唱对唱的情歌也就纷纷出笼啦。而咱们山歌作为一种口唱文学，一切人情事物只要开心都可以用7言4句的形式直接唱出来，也就是1句7个字，唱完4句就打完收工。不止唱腔多元，号称9腔18调，平仄还粒粒分明，很整齐，毫无工整啊。像是漏闪国这种调子，会让古早客家男女能在山头之间遥遥对唱，所以曲调特别悠扬高亢，节奏自然流畅，拍子拖得很长。毕竟要唱到隔壁山头去，那难度可说是很高的。不过客家音乐也不是只有山歌啊，像现今流行音乐的市场，客家音乐当然也不曾缺席。早在1970年代，香港乐坛开始用西方的曲风，创造许多红浪浪的粤语歌曲嘞。但凭什么香港可以，咱们台湾客家音乐不行呢？因此咱们客家流行音乐也就这样慢慢的茁壮长大了。一首客家本色更是传遍大街小巷，不管你听不听得懂客语，会不会说客语，没有来唱个2句客家本色的统山沟台湾波班两千，那根本就只能算是个瞧不起的阿斗啊！许多的音乐人开始试着开天辟地，开创客语流行音乐的无限可能，像是在今年总统就职典礼上表演叮叮叮的铃声响啊，不对，是这个铃声响。他在流行音乐中试图天元突破西洋乐器的伴奏编制，改采乐琴、八音鼓、唢呐等等的传统乐器，直接来个摇滚尬传统的蹦出新滋味。除了曲风和创作上的大胆尝试以外，客语流行乐在内容上也不止一般的我爱你你爱我的情情爱爱，而更多是以关怀社会议题和自然环境为主。毕竟身为相对文化弱势的少数族群，自然更容易对其他弱势族群有更多的同理。基地老师说这边，其实客家音乐这种艺术的领域，不是在那边3言2语就能了解，各位客官就能体会，而是要咱们过去挑挑看、选选看，走过路过千万不要忘了听听看，才能够感受其中的曼妙以及奥秘啊。好的，那到底客家民俗传统还有什么有趣的故事呢？咱们客栈不下回揭晓喽，拜拜。哇，原来客家的音乐这么多元，我都不知道呢。是啊，你现在知道厉害了吧？可是客家音乐还是没有什么人在听吧？什么意思啊？谁说客家音乐没有人在听呢？大家好，我是罗文玉。是那个金曲奖的罗文玉耶。声优妹。是的，我想讲到客家音乐呢，在这几年非常多不同的面貌、不同的曲风都越来越多元。那所以呢，让我们用有趣好玩的方式，把客家文化传承下去。屯安的客家文化传承下去。屯安的客家文化传承下去。换我把客家文化传承下去。不是传承下去，传承下去，下去。好好学，不然下次把你换掉。